我现在呢，随时准备去医院，因为我现在已经开了一指了。不过，我还是决定趁着我还有力气的时候，给我大宝来一场他心心念念的一个生日会，主题是这个兔女。Happy birthday！ 今天是小猫五岁喽。Happy birthday， 布洛米猫，最幸福的猫。可能每一个妈妈都是这样的，希望用自己全部的爱能让孩子感受到，让他不留遗憾。生日快乐！小猫吹蜡烛吧。小猫。